我老公送了我这个 Honor Watch Fit， 然后这个是开箱，怎么开？还有一边的名字，哎呀。OK， 哦，是不是只有头？OK， 然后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手表的带。哦，这个是牛仔裤的带，后面是有皮的，哦，里面是牛仔裤的。so 开起来看一下，哇哦，很好摸，蛮好摸的，滑滑的。另外一个呢，说这一款的是这个颜色 denim， 然后里面还有什么呢？里面还有 charging cable， 这个是 USB 加这个2个 pin 的 charging cable， 然后这边还有一些，还有那说明书 warranty card， 这就是我们今天Honor 的手表。好，然后现在我们要装上去了，先拔掉粘纸 ，OK， 这粘纸拔掉，然后就扣上去看，扣上去，按下去 press fit， 然后这边也是看一下这边有2个洞，然后就 press fit， 打一声就 OK 了，稳稳了。然后怎么样开机？看一下，按99 OK， 拔掉这个粘纸看，喂塞，Magic OS 按 OK， 然后你的电话没打。Place your device and phone close to each other， 所以要先拿个电话来配一下。他一步一步会教你怎么样 ，OK， 按勾。OK， switching language。Next。你就这样啊？简单就好，这就好。现在就好了。So pairing completed， 现在可以继续用了。好，谢谢。